过没有嘞？没有。没有啊？其他小朋友有没有哭的？哭了。哭了？就你没哭啊？嗯。哇塞，你真棒！嗯，真棒，棒！小宝贝亲一下。嗯，我亲一下。嗯，小宝贝真棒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是李二哥。啊，今天我小宝贝第一天上学，我和我老婆一起去接小宝贝放学了啊。嗯，媳妇，老婆，小宝贝今天第一天上学，要去接小宝贝了。小宝贝放学时间到了，我去接吗？你也去啊？一起去嘛。你也要去啊？啊，一起去嘛。等一下耽误工作哎。没事，接完小宝贝我们再来嘛。走走走，一起去。走了，今天 没跟别人聊天吧？跟谁聊天？王跟你聊天、啊、我就怕别人惦记 啊，你老是盯着我，敢跟别人聊天吗？怕我。Here we go, la da da, la da da, everybody dance, la da da, da da da。跟老师拜拜没有？今天上课听老师话没有？跟老师拜拜。嗯。啊。今天上学没睡觉吧？没有。听老师。你中午没睡午觉啊？睡了。睡了。香不香？睡得香不香？香。妈妈。你中午吃几碗饭？两碗。你吃两碗饭了？吃两碗。在家里一碗饭吃不完，你吃两碗了？真的假的哟？还有一点到了，啊，还有已经到了、嗯，吃什么菜？嗯，吃南瓜还肉。哇塞，伙食这么好啊！嗯，哎，你今天老师布了作业没有？没有。没布作业？嗯。有发了书没有？没有。没发书啊？哭过没有嘞？没有。没有啊？其他小朋友有没有哭的？哭了。哭了？就你没哭啊？嗯。哇塞，你真棒！嗯，真棒，棒！小宝贝亲一下。嗯，我亲一下。嗯，小宝贝真棒。你今天要想要个什么奖？你也表现这么好。嗯，我很想要的奖。好，你想要什么？想要吃的，还是想要玩的？玩的。想要玩的，买个吃的好了嘛。玩的已经家里很多了。啊？好。要买什么？买一个，没有我家都没有的。美国你家门家里都好多玩具的啊，可以嘛，满足你一个心愿，走去买一个你最喜欢的、哦、你要买什么玩具？还是买吃的？还是买玩具？奖励一下，表现好，要听老师讲课啊、嗯、你要什么？满足他一个要求嘛，今天第一天上学，看一下要什么玩具，也不能太惯着他，知道吧？买一个嘛，太惯着他都惯坏了。啊，可以，这个可以拿着啊，奖励。啊，高兴啊，用心读书啊。嗯嗯。啊，来，走了。现在都不要收，多少钱？12.8。那个、啊。这个要不要？对。要多少？啥事？啊，小宝贝今天第一天上学，也刚放学了。我接小宝贝到这里，小宝贝在学校里面很乖，表现很好、表现也很好。我今天买了一个玩具，买了一个这个动脑子的，会玩的魔法啊、非常的高兴，小宝贝非常的高兴，高兴不高不高兴？来个耶！来，啊，这次视频就拍到这里啊，下期见，耶、yeah。